你好，對，唔該，幫我調個錶帶或者個錶帶可能有啲長，你睇下試下收長啲。手表什么问题？不是，表帶長了，长了一点，瘦了，别人帮我。长了一点。这劳力士的哈。對，新买的吗？新買的，那怎么瘦？新买的这要拆。新買的，新买的，新買的。来，那把表带拆下来。好，现在这个很缺货的。缺貨，我那時候買的時候買很早了，買了1年多，他們剛剛在國外回來。带回来的。沒有，我在這裡買的。他們從國外剛回國，我在國內買的。哦，你我们儿子送给我的礼物啊。很厉害，你儿子。嗯，这个表不便宜，这个表。是吧？还好。几十万，估计得40多万，买不到这个。买不到。这个玫瑰金的。那時候我買了一對，跟他一。跟你母亲的是吧？你看好孝順。那一对多少钱买的？啊？一对多少钱买的？我一对那時候才不到60。不到60啊？对，现在买不到，现在买不到，是玫瑰金的，我帮你免费给你拆哈，这表不错，谢谢啊，很好。迪图拿玫瑰金的要比那些黄金的要贵一点。玫瑰金比黄金还贵。对。長得仔嘅短，表帶要幫你調表帶。長短要調。大概一格到。坐下。坐到袋。慢慢坐下。我來試。那2个都要拆吗？啊，对，这条应该也是长的。長了一。来，你戴一下看。我記唔係大概。還是好像。這個還差一個。你拆太多了，会不会太緊了？你看一下，有冇感覺呢啲肉？你戴手上你自己感觉，看里面能不能往里面再挪一挪，有點鬆。看能不能再往里面挪一下，活动的。来，你摘下来，你把表摘下来，把表摘下来。你这两块表当时在哪里买？香港买的吗？当时候对。这个买的赚钱了，这个表升值啊。升值啊。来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刚才说我跟你往里面挪一挪。它还有那个，还有一节可以合动的，一掰就出来了。来，你戴一下我看看。来，你把这个拆的要拿来。这一节的4000块钱。行，有没有标签我写一下？它应该这个都一样的，这2款嘛，大小差不多吧？你膜也没接啊？对，这个膜也没接。膜也没接。可以把膜截下来可以了。来，你摘下来。2块表60万。不到。不到。这个之前炒的一个都40万一个。那你这个膜你應該自己解，我這個給你解都費事。特別21年嘅時候升得特別誇張，超誇張。而家同創新比黃金仲貴呢？係啊，黃金冇啲人戴，黃金個顏色好老氣嘅其實。這個戴起來就是沉重，是吧？金的戴手上就是太重了。我就覺得就是戴着好像比較重的。對，但戴就習慣了。它這個帶是什麼材料的？玫瑰金的嘛。來，你戴一下看看。不是在內地買的，香港啊。可以了是吧？沒事，別掉了哈。行，你或者要不給多一個袋子我好區分。對，前台拿嘛。前台拿是吧？謝謝啊。前台要就行。好，不客氣，慢走啊。